很轻松。哦，先不用讲那么多，心静自然凉，等一下就凉了。哦，再来听到，待会儿我们今天邀请到我们杨嘉信杨药师为我们讲一个反毒的专题演讲。那杨药师他的经验很丰富，而且他的演讲非常的精彩。那请各位同学你要仔细的听。最后如果问的话你不会的话我听到有同学说那个错赛了。这边组长这边把麦克风交给我们杨药师，我们现在掌声鼓励欢迎他。各位同学，大家午安。等一下，那个上学请听过我演讲的举手一下。OK， 好，因为我上学期你们学校每个学期都会来然后今天主要的反毒宣导呢，因为我一年大概有100场以上的演讲。然后，OK， 这样可以看得到吗？同学，后面的同学看得到吗？看得到 ，OK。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讲艾滋病的简介那我自己是开业在8场。然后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我们桃园真的武林高中毕业，然后大学读中国医药大学。有人对这个有兴趣吗？医学院都武林。没有有人对武林有兴趣的吗？然后第3个是台大法律，因为你看我医学院毕业之后，其实我也不太确定我到底的兴趣是什么。各位现在来国7年级嘛，对不对？等你进入高中，甚至大学毕业之后，其实人的兴趣可以有很多。然后我那时候对法律有点兴趣，就去准备，就去台大读这个课程。然后现在准备律师跟法官考试，不过现在演讲越来越多了，有时候比较没时间读书本。第4个，台大辅助级整合疗法。事实上，我最喜欢跟同学分享这一个。你们的期中考考完吗？还没。好，下礼拜吗？好，有人再出来看吗？有。好 ，OK， 那就继续看吧。为什么这样说？台大辅助级整合疗法，事实上最喜欢讲的就是，因为我开业已经开12年了。刚开始我面对的都是很健康的人，有人生小孩，有人要去买奶粉尿布。可是12年下来，我遇到很多人慢慢得到肿瘤、高血压、糖尿病，也有可能过个马路买个早餐就被车撞死，都有。在这个情况下，我突然发现，其实人生很短暂，你永远不知道人生的尽头在哪里。然后台大辅助级整合疗法重点就是说，各位同学有没有人喜欢运动？有人喜欢 ，OK 好，不错，那女同学，男同学也是。当你发现说，我们有时候在运动，然后当然现在年纪可能不太会去练瑜伽了还有练气功这些，但是很多文献告诉我们，当你做有氧运动的时候，你的免疫力会好一些。像我每个月都要去监狱演讲，我前2天昨天早上我才去桃园监狱，我主要是跟戒毒班的，还有一些受刑人跟他们讲一些如何戒毒。今天主题是反毒，所以我还是要先讲一下为什么会出来，到现在讲的是500场。主要就是5、6年前，我哥最好的朋友，国中同学上吊自杀，因为感染艾滋病。他本身不是同性恋者，可是他是吸毒者。在我在武林的时候，其实那时候他应该是用安非他命，可是当时我还不懂。我到医学院的时候，他有说到我们家楼上听音乐，原来那时候他用的是摇头丸。可是当我自己开业之后，还有人应该知道海洛因，各位知道海洛因？有听过海洛因吗？有海洛因用一次，在民国100年以前，用一次是3000块，1天要用4次，所以1个月要花36万。民国100年，我在监狱演讲的时候，里面的药头跟我讲，他说：“老师，你刚刚说错了。”我说：“哪里说错了？”他就说，民国100年以后，海洛因用一次是4到5000块。看纯度，还有看交情，最少4000，1天用4次以上，所以就16000，1个月就是48万。各位同学，1个月赚48万，觉得容易吗？非常难。就算你是医院的医生，你是主任，1个月有30万的收入，就算你是这个，你还有18万的钱要去找，所以社会才很多随机抢劫、随机犯案。走在路上，有人就拿刀子砍我们，抢我们的书包，抢我们的包包，抢我们爸妈的东西。人家常跟我讲说，你为什么要去监狱演讲？这些人就不要管他就好。各位，我每次去监狱，那里面的人大概有100个人左右。他们如果每天要抢劫4次，1天就要400次。我指的是桃园县，就要抢400次。
我希望各位同学下课的时候去买珍奶的时候，不会遇到一个人骑摩托车过来就看到一个刑案发生。所以我跟我的学长姐讲，我说我们没办法立刻叫这个人不吸毒，但是我们去的时候喜欢用心灵的故事跟他说，哪怕他今天本来要抢劫4次改成3次，各位听起来少1次不多，但是这100个人少100次，我们就可以让我们自己走出去，不会在恐惧之中。但是因为我跟朋友是因为艾滋病走掉，我想说现在卫生署在推广这个，所以一定要让各位同学知道说艾滋病的简介。然后今天这是我今年最新的档案啊，给各位同学看一下。主旨就是珍惜自己，珍爱生命。我们要了解到说，很多人说，哎呀，为什么他会得到一些癌症？或者很多同学说，如果我不想用功读书，我也希望考第1名。其实这样子的人真的不多，真的不多哦。然后像吸毒的入门物质3个：烟酒、槟榔。抽烟部分，如果是肺癌，就像这样哦。然后这个是肝癌、肿瘤，然后这个是口腔癌。口腔癌的部分最大宗的还是来自于那个槟榔，但是有些人喜欢吃麻辣锅、吃烫的，也容易有这方面的。因为曾经有个案例，有一个女生非常喜欢吃辣，但她从来不碰那个槟榔。但他吃了10-20年下来，他去检查，很爱运动的人哦，他去检查，竟然发现自己口腔癌。一个退休老师，他说他永远不敢相信自己会得口腔癌，因为他很注重养生，但是他喜欢吃烫的食物，还有很喜欢吃很辣，现在都戒掉哦，像这样。然后很多因为我到别的学校有遇过，有些同学头痛的时候，很喜欢自己去买药来吃。这边还是跟各位同学讲，药就是毒。这边是简介在说，很多人吃止痛原因就是啊，我觉得头痛啊，所以什么情况下可以自己决定，会去药局购买。主要就是你头痛觉得，偶尔觉得稍微痛，可是怎么疼痛都不会超过4天，就一点点，这时候 OK。所以卫生署现在可能要开放超商可以卖药，这个对我们医学毕业来讲，这是觉得不可思议的事。各位同学，你回忆起你在超商买药，你走进去，你要跟他买任何止痛药或是药物，你觉得里面的店员有能力回答你的一些副作用或是药物交互作用，你有办法吗？没有办法，他们只是为了说便利，我方便我半夜3点半，我觉得头很痛，我觉得肚子很痛，就来超商买药。我说这个其实不太能说服我们医学毕业的，我觉得这实际就是方便财团去卖东西。可是民众真的吃出问题，你觉得便利超商可以负责吗？当然没办法，最终还是要自己负责。所以不管那个法案会不会通过，我这边就跟同学讲要怎么自我药。你看，如果你觉得头一点点痛的时候，就不管去药局或在诊所他会开药给你。你觉得一点点痛的时候就要开始吃，这时候效果有80%。但是如果你觉得我就忍住好了，直到非常痛的时候，这时候效果只有30%。所以你发现有点要痛起来，赶快吃一颗药，这时候可以舒缓这个是台湾普通医学会的档案。然后艾滋病的年轻化，我们来看一看。在同性恋或者吸毒族群，也有不少学生的性观念比较开放，网络交友盛行，很多人被感染之后根本想不起来何时何地对象是谁。今年到8月为止，就有1405人被感染，其中24岁以下的年轻人占了30%，平均每天就有2个人。暑假在家上网交友，千万要小心。成大医院最近收治一名男高中生，他被网友约出去使用水烟助兴，在没有使用保险套情况下发生了男性行为，没想到后来出现发烧、感冒、红疹等症状。来的时候是发高烧，然后是脑膜炎，然后我们发现抽血发现，他所有检查都是正常，然后脑脊髓液是无菌性的脑膜炎，病毒性的，才想到艾滋病。疾管局表示，近2年来，学生族群受网络交友、娱乐性药物影响，感染艾滋人数大增，而且超过90%是透过不安全性行为而感染。根据统计，今年以来艾滋病感染者共有1405人，其中24岁以下者占了30%，高达420人。换句话说，平均每天就有2名年轻族群感染艾滋病，尤其暑假是感染高峰期。在暑假过程当中，透过网络跟陌生人发生不安全性行为，而导致感染艾滋病的一个可能。疾管局强调，千万不要以为不是同志、没有吸毒、没有调剂就不会感染到艾滋病，因为艾滋病毒感染已经跨越性别，无论同性恋或者是异性恋，任何人都可能透过性行为或输血等途径感染。因此，预防艾滋病最好的方法就是全程戴保险套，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记者赖子旭提供。其实这个艾滋
艾滋病年轻化这个非常严重。以前我们出来宣导5、6年，刚开始的时候就是针对像我哥朋友那种族群吸毒。民国93年起，台湾的艾滋病传染突然爆量，突然增量增了1倍。主要的原因就是来自于同性恋互用针头，大家各位看一下，对不起，吸毒者互用针头，超越了同性恋族群的感染率。但是民国100年以后，不好意思，最新的文献发现，20岁到29岁的男同性恋突然爆量。各位有没有记得上个月还是2、3礼拜前的新闻？有一个35岁的老师，国小老师，本身男同性恋。结果他在网络上透过毒品吸引很多来参加轰趴，120个人，他的性行为对象有120个人，都是同性恋，98%全部得到艾滋病，全部得到艾滋病。所以现在这个带给各位看一下艾滋病并发的一些图片，然后再来看，1981年，各位同学应该还没出生嘛哈，这个其实美国的 CDC 这个。疾病控制，他们发现手中艾滋病，可是1981年发现，可是等到1984还85，这时候美国政府才投入经费，为什么？那时候的美国总统是雷根，民国70年，这个时候我大概小2吧，对我才小2而已。那时候就发现，只是在新闻看到说什么艾滋病，那时候根本搞不懂。然后那时候美国政府是雷根总统，他是个保守派，他认为说，这个就是同性恋族群何必去管它？就让族群里面才会传递。所以当时他没有投入太多经费。过了几年之后，发现不是只有同性恋，异性恋者也会。这时候来吓到，才赶快拨很多经费来研究。我们来看一看发病的状况。其实基本上我们有个正确认知，如果这时候这个人被感染到艾滋病毒，这时候我们说 HIV 带原者。各位。带原者跟艾滋病是不一样，并发才叫艾滋病，后天免疫不全症，这个症候群，这才叫艾滋病。在它还没并发之前，我们还是叫它带原者。然后这个药非常的贵，所以有些非洲的人根本吃不起，他们就有一个基金会，他们就告诉大家说，在它还没并发之前，我们投予鸡尾酒疗法，事实上有机会让它 hold 住，就是那个样子，就跟我一样。为什么？我同学有人是专门跑艾滋病药的，台大长庚荣总医学中心他都要去。我问过他说，你有看过艾滋病患吗？他跟我讲，其实来看这个门诊的几乎很多都是，但是他每次在外面等那个医生看诊的时候，他都觉得他完全看不出来，看起来就像你我，也有中高阶主管都有。所以这边给各位看一下，90天如果他发病不使用鸡尾酒疗法，他是怎么样的身体历程？然后现在就是这个基金会说，让他们不要发病，赶快筹募一些资金，筹募一些药，让他们维持像正常人的生活。我们来看一下90天。他知道自己有艾滋病有带原者。然后再等药。实在想跳出生命，在3个月的变化，连拍一场，变瘦了。非常的瘦，有同学观察到。他都皮掉啊，那个肉都。这是药。就是开始给他鸡尾酒疗法。其实他们希望在更快，因为发病之前就赶快给他。Somebody sometime. 这个基金会就是提供这个药给他们用，他们觉得说每个人应该都要有第2次机会，我觉得讲得很好。大家可能都认为说得到艾滋病的就是吸毒的同性恋者，事实上不一定。有些是因为透过妈妈垂直传染，妈妈只不过在医院被人家输血得到艾滋病，然后生小孩的过程中，病毒可能传染给这个小朋友。
所以小朋友一出生就艾滋，各位同学可能没有接触到，不会知道说那个有什么可怕。我们就想一想，一个孩子在6岁以前，他可以在一个艾滋的一个机构照顾他，可是他接下来会面临升学、就学。你觉得，如果我们是家长，你发现你某一个同学的，你孩子的同学有艾滋病带源，你不会管他是为什么得到，你甚至不会管他是因为被输血得到，你会就被歧视，就会被歧视。好，现在我们台湾其实也有这样的新闻，带给各位同学看一下。为什么说每个人要有第2次机会？像我每个月都要去监狱演讲，有一次就是一个戒毒犯，有一个是新屋的角头，我每次都会提到他。我今天早上来收到他的信，他本身不是同性恋，就是性格的，所以各位同学一定也要，我就把他当成一个例子是很不错的。他本身是新屋人，他是新屋人，然后是新屋的角头，然后他用毒品已经用了20年了。然后就进出监狱光是为了毒品就进出监狱3、4次，可是还有其他的刑案，大概他才大我2、3岁，大概是12、13岁而已，但是他在监狱大概10几年了，就出来没多久就抓去关。我就问他说，因为有一次我每个月都要去监狱演讲嘛，他们的族群不会刚开始就跟你讲话，他们就坐在下面，然后我每次要去2个钟头，然后我记得我去了3、4个月之后，有一次我在前面，他就跑来，他们位置是那像餐桌啦，就长条的。他就跑到我旁边坐着，我说老师，我可以问你问题吗？我说 OK， 然后就问了一些他书上看到的问题，事实上他看了非常多的书，那我才问他说，因为我的接触里面只有接触到我哥同学用毒品，我就问他说怎么会吸毒？到后来他要讲，他就说20年前，民国80几年的时候，20年前他说他想跟我说，如果你有机会跟学生讲，不管你在大学、在国中、在高中，你想跟孩子讲什么话？他说：“如果我有机会站在讲台上，我想跟孩子讲，20年前我们用毒品是因为以前黑道用毒品是因为行情，那个很贵，用得起的人就相当于你开双 B 带劳力士那种行情。他说他觉得现在用的毒品，他真的觉得已经退流行了，而且他说那个感觉就像地狱一样。那我就问他说，当时第一次使用是怎么使用？他说他本来没有用，他们是开职业赌场的，在中立，然后主事的就是一个中立角头。”他开的，然后他的弟弟，中立角头的弟弟，就是这个新屋角头的同学，他就是用毒品。他说他在旁边看说，有一次每次他们在开赌场，要做事的时候，那个要使用药物的，我觉得蛮热的，各位同学看到我后边吗？没关系，我开，因为我大学去开过打老手汗证的，所以就是这样。然后结果呢，我就问他说，那你怎么使用？他说他就看他每次当他在上班的时候，他们讲上班，但是在上班的时候，他就跑去房间用毒品，他就跟他讲说，你干嘛不戒了？是那个海洛因。他的国小同学就跟他讲说，你有永油啊，你永远不能体会我用药的人的心情。结果我认识的这个黄姓角头，他就直接跟他朋友讲说，那我跟你一起用海洛因，用1个月，1个月之后我们一起戒，你觉得怎么样？太多了。他就说。然后他同学说好啊，你用了毒品再说。结果他就开始使用海洛因。后来他跟我讲，我今年看，后来他跟我讲说，他在用第2次海洛因。他第1次用海洛因，他就觉得很懵。他说第2次他在用海洛因的时候，他就知道他没办法戒毒。各位，我们看到一个好朋友掉到池塘里，我们想救他，他在毒海里面，毒品的海里面，我们看到他想救他。结果呢，这个人做的方法就是跳下去，想把同学拉起来。结果他跳下去，他告诉我，他跳下去2秒钟，他就知道他自己都爬不起来。那一天他在过年前的时候离监狱，他从桃园移去新店，他跟我讲说新店那边可以学电脑，他想要多学一些东西。结果呢，因为我每个月都要去监狱嘛，就那次一去我没看到他，可是2、3天后我就收到一封信，那封信就讲说，他说老师那一天我看到你来。跟那个监狱里面的主任走过去，可是我不是去戒毒班，我是去那个受刑的那一边，去讲酒精滥用的课程。结果呢，就是喝酒不要开车这样。然后结果他说他看到我，他说他心里面告诉我，说老师那刹那间我真的觉得我干嘛要做坏事？我看到我的老师，朋友他说我看到我老师，我的朋友他已经在囚车上，他要移监了嘛。他就说我就看到你在玻璃外面这边走过去。他说他也很想下车跟我道别。各位同学觉得他可以离开囚车吗？不行，他就是看着我从玻璃这边这样过去，然后到另外一栋大楼演讲。
他就说他当下就觉得说为什么要做坏事？他说这个自由的可贵，为什么我喜欢去监狱演讲？这边跟各位同学讲一下，我有些学长姐不爱去监狱，我非常喜欢去监狱演讲。我每次去监狱的时候，他们都要你的东西都包包放外面嘛，就是管制得很严。我每次进去那1-2个钟头之内，我都会短暂的被受限我的自由。各位，我们现在在这边坐着聊天，你会觉得带回到教室、回到家非常自由。当你发现连喝一杯水、连尿尿都要举手，要法警同意你才能去，他们上课过程都不行，全部都做好好的。你很难想象这一群下面全部都角头。事情啊，所有的，但是他们就是非常的乖在里面。然后讲一下那个黄金角头，他每次跟我讲话的时候，其实他都背对我。我们假设你这个同学好了哦，因为他看起来蛮像，他不像角头但他每次来跟我讲话的时候，他都坐到这个位置，我觉得很奇怪。他每次跟我讲话的时候，他都笑眯眯的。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就说，因为有一次我演讲，他们时间 delay 嘛，他说他以为我不会过去。我就说你在里面，你的心灵分享，你会跟其他的受刑人分享吗？他跟我讲说，老师不会。我说为什么？他说在这个里面，你如果让人家知道你的心肠很软，你是一个很善良的人，那你就不用混。在这里面，只有比拳头大，谁的拳头大，谁会打架。我说是啊。后来我注意到，他每次面对我的时候，刚好后面的他都看不到他，他都会笑眯眯的跟你聊天，把你当老师，问很多的问题。但是只要你要离开要走的时候，他走回去他的位置，他坐后面，他走回去他的位置的时候，我觉得他就是看起来就像角头老大，他对其他人他不会有笑容，他就走回去。所以我就觉得说，原来每个社会他们这里面也自成一个社会嘛，哈。然后我今天早上才收到他的来信，他说他心中很感谢我，都会把他的经历拿出来讲，他很希望少一点人再去用毒品。他说他爸妈已经70几岁，他很怕这次出去，他爸妈已经不在。他说这次母亲节，他打电话回去，每个人3分钟。他听到他爸爸声音都还 OK， 但是有点感冒。他想问他说有没有吃药，这时候3分钟就到了，直接切断，电话线直接切断，设定电脑。切断之后，他就说，刹那间他觉得心里很气，但是他觉得没办法，他在监狱，他正在服刑中，他还能说什么？不过我很希望他走出来，不是每个戒毒的都像他这种亲戚的，因为我讲了很多的讲师。那我觉得这是让我遇到里面最特别的哈，我也希望他能赶快假释出狱之后，然后有机会就上个正常的班，然后养爸妈这样。然后这边就是艾滋病的病毒，为什么它这么难治疗？一般来讲，我们只要找到病毒，不管现在 H7N9 啊什么，只要找到这个病毒，它的基因结构，我们就有机会把它突破掉。但是那个 HIV 病毒艾滋病的病毒非常讨厌，一般的病毒就这样一直这样像溜滑梯一样下来。你早点找到它，把它解决掉 ，OK。但是艾滋病毒现在最讨厌就是它在第2阶段的时候还有机会跑回去这个状态，它跑回去了，所以我们在后面等它。我们在高雄准备等这个病毒来，他从台北发车，在台中的时候他发现不对，高雄竟然在堵我了，他就又回到台北站，在那边等着。这样你懂意思吗？我在台北等他。台北等他。发现的话就是诺贝尔奖，我们就药物的部分就是希望在这边找到，对。不过现在越来越有机会哈，我觉得他们说2015还16年有机会突破性发展，就是在这边找到。我真的觉得很多因为输血，因为其他原因，每个人都有第2次机会。我觉得包括那个黄金角头也应该要有。再来，1995年，同学出生了吗？我还没有。好，1995年初入曙光，这个何大一博士，华裔，小时候住台中，他后来搬去美国。他那时候就发现了鸡尾酒疗法，我觉得都是时势造英雄。为什么？这么多科学家怎么会轮到他来发现呢？等一下。所以就是在那个爱情。不行，我就直接这样按。
然后你看出入曙光，所以就是由他来发现鸡尾酒疗法。那为什么会由他来发现呢？刚刚有说，他本身台中人，然后1996年，他因为发现为什么？原来他在1980、81、82年代，他是实习医生，他看到第一波的艾滋病病患病发的样子，所以他很早里面就有个 sense 说，他们会并发，然后他想说不对，那我们要准备多一点武器，一次解决它。这个东西叫做鸡尾酒疗法。然后他的想法正确，他的想法正确，所以救了很多人。然后他是本身是台中人，然后第一批，你看他当实习医生的时候29岁，所以他发现第一批的病患，然后觉得原来有机会，所以很厉害。然后那个香港有一个影片介绍艾滋病，我觉得他简介的非常好，6分钟，我们来看一看。主要艾滋病的传染途径3大途径：性行为、输血、无指垂直传染。然后还会简介一下说它如何攻击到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来看一下。6分钟左右。我的香港话。艾滋病又稱為後天免疫力缺乏症候群，由艾滋病毒引發起嘅疾病。所謂艾滋病毒，醫學上又稱為人類免疫力缺乏病毒感染所引起嘅。感染咗之後，佢會攻擊人類體內嘅白血球，名為 CD4 嘅白血球細胞。病毒係會不斷喺細胞裏面繁殖同埋複製，最後更會殺死同攻擊白血球細胞，轉而感染到其他白血球細胞。雖然人體裏面係會自行製造抗體嚟對付呢種病毒，呢種病毒嘅複製同埋繁殖速度實在太快，令到人類體內嘅抗體根本就唔足以抵抗，所以到最後，當呢種病毒數量越多，變得越嚟越活躍嘅時候，人體裏面嘅白血球細胞減少咗，令到 CD4 嘅白血球細胞達到好低，人類免疫系統就會變差。令到人失去咗抵抗病毒嘅能力，甚至喪失生命。所謂 HIV positive， 即係愛滋病毒抗體測試呈陽性嘅反應。雖然人體所自行製造嘅抗體係對愛滋病毒無效，但係呢種抗體正就係測試嘅指標，因為只有曾經受到愛滋病毒感染嘅人，身體先會有呢種愛滋病毒嘅抗體。如果喺血液中發現咗呢一種抗體，即係代表呢感染咗愛滋病成為咗帶菌者。另外，愛滋病毒抗體測試係有3個月嘅空窗期，即係早期感染到愛滋病嘅時候，人體內係唔會即時製造到抗體，就算做咗抗體測試，都可能會出現陰性反應。所以喺一般情況之下，3個月後係要再做多次抗體測試。如果都係出現陰性反應，先可以確實冇受到愛滋病毒嘅感染。AIDS 即係人體內嘅免疫系統已經受到愛滋病毒嘅嚴重破壞而演變成嘅症候群。所以如果發展到去 AIDS 嘅階段，一般對正常人唔會造成威脅嘅病毒，對 AIDS 嘅病患者都可能會出現併發症。以現今醫學嚟講 ，AIDS 係暫時未有治療嘅方法，醫生只可以為佢哋身上所出現嘅併發症進行治療，但係唔可以完全根治。相反 ，HIV positive 嘅患者，即係愛滋病帶患者，都仲有治療嘅方法。所謂雞尾酒治療法，即係抑制病毒活躍程度嘅藥物治療法，以幾種唔同嘅藥物嚟減少愛滋病毒嘅活躍程度，同埋阻止佢哋對身體免疫力系統嘅影響。而現今醫學指出，愛滋病帶菌者同平常人嘅壽命係差唔多嘅。但係如果唔好彩，患者嘅病情發展到 AIDS 嘅階段，所有治療方法都係暫時性，係完全唔可以根治嘅。愛滋病嘅感染途徑包括性接觸，同愛滋病毒帶菌者發生性行為，又或者其他體液交換時嘅性接觸，都有可能感染嘅。所以喺性行為嘅時候冇用到安全套，性工作者同佢哋有性接觸嘅人，性濫交者
社，都會有機會增加感染愛滋病嘅機率。另外就係經血液傳染，同愛滋病毒帶菌者嘅人共用咗針筒，又或者輸入咗大量病毒嘅血液，但係喺已發展咗嘅國家裏面嘅醫療水平，呢種機會係好細嘅。最後就係經母嬰傳染，嬰兒係會喺母親懷孕嘅時候感染咗愛滋病。喺現今嘅少數發展中嘅國家裏邊，可能係因為教育程度同埋衞生程度比較差，先會發生嘅。愛滋病係唔會好似新界咁經蚊叮蟲而感染到，因為愛滋病毒一旦離開咗血液就會死亡，所以唔可能係經蚊蟲傳染。基於相同嘅原因，愛滋病都唔可能喺公眾場合所感染到嘅。即使同帶菌者同處於公眾泳池、公共浴室，都唔可能感染到愛滋病。濫交、任何唔熟悉或者多個性伴侶嘅人發生性行為，都會增加感染嘅風險，因為佢哋可能係注射毒品，又或者係已經帶有愛滋病嘅帶菌者。另外，發生性行為嘅時候冇用或者唔正確咁用安全套，或者佢哋會共用針筒。避免上述所講嘅危險性行為，控制自己嘅行為，就可以達至同接觸嘅愛滋病嘅效果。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刚刚说过，艾滋病3个传染途径，性行为。不管是男同性恋或是异性恋之间的行为，就是这样看。然后再来血液传染、器官移植。台湾去年还前年发生一个全世界都吓到的情况，一个艾滋病的大学生好像本身带原者，然后跳楼自杀，然后妈妈来到现场就说，她不知道小孩子有艾滋病，也不知道有同性恋，就说不知道为什么孩子会这样，可能课业问题，就把他的器官都捐出来。结果捐出来的过程中有筛选的，可能没有很。报告没有看得很清楚，结果就把他5个器官都拿出来捐给家人身上，结果后来新闻没有再追了，但是好像应该都被传染到，受赠者都被传染到，然后母子就是传染。然后这是一个大学生哈，他在网络上认识，然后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新闻。少一次害终身，后来因此染艾滋梅毒。台中一名传奇男大生，今年数学上好日是一名自称是打工第一次约会，警方就主动投来送报。他在毫无防备下提枪上阵，最后他被主人的一名遗忘，在上网留言，对方都没回应。上个月女大生的性器官起浮疹、溃疡，皮肤也长红疹，他怀疑染上梅毒，到医院检查。我们就帮他抽血，抽了血之后，结果第二个礼拜回来的时候，发现他除了梅毒之外，还有艾滋病，也就是说他其实是第一次发生性行为，就是属于那种宅男外伤，都在上电脑，就是在网络上交流，他第一次遇到一个女生。别人要报警，结果他第一次就是发生性行为，跟到艾滋病那边。医师推论，女网友因早知自己染上艾滋，人上网调孩子传播性病，却害一个纯情男因此毁掉一生。提醒年轻人从事性行为时，一定要全程戴保险套，才不会少一次贻害终身。台中市卫生台表示，要是跟男女网友故意散播艾滋病，依法可被处以5至12年有期徒刑。动新闻台中报道。这个男生大学生，他只有第一次在网络上认识一个，然后就跟他有性关系，然后他不戴保险套，那时候懂比赛。非常好懂，有直接讲，他说为什么不戴保险套？
我只说第一个，刚刚他片里面有讲说，他是第一次有性行为，他可能根本不预期他今天出去会跟这个女网友发生任何的关系。这女网友也根本不打算给这男的有机会戴保险套，懂我意思吗？他根本就是想传播他的梅毒跟艾滋，因为他的心理，像我讲那个案例哈，那个35岁的男生男同性恋，他为什么这几年来他要散布120个人？他本来在同志圈里面他是0号。哦，同志里面他是0号，就是因为他被传染之后，他说他心生报复，他才改成1号，他要找人。所以其实像他这个5到12年，他故意散播自己的艾滋病，一个人就5到12年，他总共大概有传染到100多人。以罪依法的话，理论上真的要关完就是关500到1000年，理论上，对，不过除非他变成1000年老妖，不然没办法。然后你看哦，这个工程师，他跟刚刚的不一样。刚刚是在网络上认识一个他所谓的正妹，他就跟他发生关系。这个男的不是，这男的是到处找妹。好，那我们看他的问题。19次1月19次一夜情，男工程师得艾滋，身上出现皮疹和耳口疮的是中部一名29岁男工程师。大学时他就喜欢上网找一夜情，曾1个月内跟19名女生发生性关系。今年3月，他车祸头部外伤，治愈后7月又因下肢无力跌倒，左手骨折，他以为是车祸后遗症。医师发现他记忆力减退，怀疑脑部病变，但找不出病因。后来发现他身上有皮疹，嘴巴有耳口疮，且有肛门溃疡，说服他做艾滋及梅毒检查，都呈阳性反应。他才坦诚，每次就医时，妈妈都陪同，不敢说出自己性关系复杂。保守估计，男子性伴侣数目多达数百人。疾管局现正全力追踪，并提醒民众应拒绝多重性伴侣，并要全程使用保险套，以确保性行为安全。动新闻综合报道。好。所以这个2个案例不一样，但是都来自于不安全的性行为。那接下来下一个我们看一下公用针头部分。像我说我哥的朋友就是因为公用针头感染到艾滋病。你看没有使用过的针，没有一个 point 没有使用过，又是外指，使用过1次上面就已经有点血液跟病毒。Use twice， 这个使用过6次，沾满血液跟病毒。其实我们用这个是在看那个血液传染的哈。其实你如果把这个刚刚同学讲的。如果他是从来没有性行为过，第一次他的感觉他好像就像这个针头，我打个比方，但是当他注射的时候，或者他有性行为的时候，你永远没办法知道对方怎么样，永远没办法。刚刚第2个案例那个男生，他不是1个月找19次一夜情吗？我看他针头大概就像这样，哦，所以谁被他碰到谁都很倒霉很衰，所以我没办法知道，他的脸上不会告诉你说。一夜情王子不会哈，一夜情高手他不会这样告诉你，哦对，所以要非常非常的小心。我看电玩高手可能在中间 ，OKD 高手。好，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妈妈吸毒趴我跳过好了哈，孩子吸毒这个我跳过。母子垂直传染，刚刚说过，艾滋宝宝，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社会的议题哦，被忽略掉了。1卷发布的今天，台湾发现首例本国籍的艾滋病患者。时至今日，台湾的艾滋病感染者已经突破2万人，这样平均每5个小时就有1个人感染到艾滋病。政府现在积极鼓励大家应该要正确认识艾滋病，更重要的是要摒除沉浸以及恐惧。我们就从带您认识这群艾滋宝宝来看。一早刚刚起床，小朋友们聚在一起，又玩又闹，欢乐不断。很难想象，他们从一出生就因为母子垂直感染艾滋病而被遗弃留置在这里。艾滋宝宝长大后，到了就学年龄，还会面临被拒绝入学而失去上学机会。因为感染了艾滋病，学校知道以后就想办法让他们离开。拒绝的同学就是不了解，以为在一起上课也会感染艾滋病。因为不了解，现今大众对艾滋仍然充满恐惧和歧视，为数不少的感染者更是在不清楚传染途径下感染艾滋。
回顾艾滋病在台湾的发展。1985年，卫生署正式列为法定传染病。1986年发现首例本国籍艾滋患者。1988年，为了提高输血安全，增列 HIV 抗体检验。1990年，更正式立法通过后天免疫缺乏症候群防治条例，全面投入筛检预防工作。因为其实，在防治上面，重要一部分就是要做 case finding， 你要找到这些病例，同时你要做呼吁，让他们愿意早期诊断、早期治疗，大家就可以切断这个传染病。前端预防，后端治疗是全球防治艾滋一致的方针。1995年，哥大一博士发明鸡尾酒疗法，大幅降低患者的死亡率。1997年，卫生署开始提供感染者免费检验和治疗。而近几年新增的艾滋患者，70%都是因为药瘾者共用针头，因此2005年起，卫生署调整防治方向，把药瘾者当成病患而非罪犯，积极推动艾滋解牌计划。包括像红针的交换计划，还有这个美沙酮的替代疗法，这其实也是后来变成国际减害，可以说是有率先整个国际的艾滋防治的潮流，而且台湾做的最好，做的最快。手起贴上粉丝类是呼吁大家正确认识艾滋病，更对感染者表达关怀和支持。每年12月1号世界艾滋日，全球同步发生。如今艾滋病情可以被控制，摒除成见和恐惧，平等的接纳是当今还需要努力的地方。所以我们就知道说，艾滋宝宝他们会面临一些问题。好，接下来，活着就有希望，这什么意思？因为如果艾滋病被当成一个没办法治疗的，其实这个孩子他们大概没有机会重生。刚还是一样一句话，每个人应该都有第二次机会，不管是艾滋宝宝。如果你从小到大在你的心里面有一些事，到你现在你还难以忘记，是一种伤害。各位一定要把它放下，因为你不可能背着他一辈子。每个人都有第二次机会，不管你是要原谅别人，其实原谅别人就是原谅自己，不要再背着他。那我们来看一看3月份有个非常大的消息，我看到之后我觉得这消息实在太好了。我们来看到这是医疗科技。礼拜天在美国亚特兰大举行的一场艾滋会议当中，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宣布这有1名出生就感染人类免疫缺陷病毒 HIV 的2岁半女童使用抗逆转录病毒药物治疗之后，这几乎可以说是痊愈了。这是史上第一个治疗成功的儿童。这项突破渴望帮助更多艾滋宝宝重获新生。被称为世纪病毒的人类免疫缺陷病毒 HIV，1980年代被发现后，一直是医学界极力打败的目标。而这项努力，星期天出现了新的突破。科学家宣布，一名遭母亲传染 HIV 的2岁半女婴出生后立刻接受治疗，目前体内只有微量病毒基因以及几乎可以算得上已经治愈。What was different about this case is that the child was slightly premature, so it's in the hospital the first few weeks of life. And so 2 tests were done actually within the first 48 hours of life. And with that, the test results came back by 6 days of life. There was already 2 independent tests confirming. 他一出生做了2个基因测试，确定他有艾滋病，可是出生30个小时立刻给机会给疗法大剂量，用了1年半。根据科学家说法，这名身份不公开的女童出生没多久就接受3种抗逆转录病毒药物混合的鸡尾酒疗法，剂量与药效都更高也更快，来得及在病毒隐藏起来前就加以扑灭。所以代替很多不再需要药物治疗，也没有感染，只是体内原有 HIV 的基因才错，最多只能说。在他之前有另外一位治疗好特殊案例，再有一个。This case provided us is that we can use the currently FDA-approved drugs for treating infection in infants to really begin to replicate this body. 现有药物的这个，在他之前。 HIV 的比例是接受骨髓移植的男子布朗。布朗所移植的骨髓刚好有 HIV 抗体，一律治愈了他的血癌和艾滋，但这并不能复制到其他病患身上，也因此这名密西西比女童的案例更受到医学界的重视。一电视真相节目综合报道。所以我觉得活着就有希望。为什么这样说？先跟各位分享一下。其实，我们可能现在在台湾，其实父母给我们的东西真的已经很多。反正我觉得中午的不好吃晚上妈妈煮热菜煮怎么样？我们来看一看全世界11个人在饥饿当中他们怎么过的。像这个，对，各位，
他们根本就没东西可吃。我们还在抱怨说中午的便当，应该不是如此。这是食物方面，还有我们对父母的爱，我们要求无限量供应。我相信全世界都一样，母亲节刚好快到。我们来看一看巴勒斯坦，我觉得在台湾真的是宝岛。你看在巴勒斯坦这个，我每次看到这画面，我自己有个女儿，现在小2，还有个儿子小3。我有时候看到这画面，我就觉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女生因为战火的关系，小女婴已经被炸死。这个妈妈根本不能接受，因为她才10个月大，她还想多照顾这小孩，就像我们希望爸妈可以假设心情上的永远照顾我们，他们乐意。我相信他乐意继续顾这个小孩，哪怕他3餐都要吃6个便当都愿意。但是他有办法吗？没办法。后来一些旁边的人士要把这小孩子抱走，你觉得妈妈想放开吗？根本不会想。所以母亲节快到，我觉得如果不只是母亲或父亲啊，我觉得其实应该要适当的时间表达对父母的爱，我觉得很不错。像他这个女儿，他的妈妈想表达，还有办法。然后介绍一下以武扬光，刚好最近来台湾哈，医师开球。各位，如果我们的四肢健全，他是海豚症，四肢切断症或四肢不全症哦。你看，如果有人看到一些新闻就知道，他非常的红。早稻田大学毕业，他一出生的时候，他都不知道自己不特别，他是到读书才知道说啊，原来我这个没有手脚算是比较特别一点。然后爸妈都给他无限的爱哦，无限的爱。然后我觉得说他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哦，我们来看一下，他来帮台湾开球，看如果有时间我们就看一下。如果有同学看到的话，我们就再看一下。2年前の震災では、他来感謝台湾啊，311大地震。こもったご支援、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日本はまだまだ大変な状況にありますが、心を一つにして、この困難を乗り越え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これからも引き続き、ご支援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今日は、感謝の気持ちを込めて、冒頭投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台湾的各位球迷，2年前在日本发生东日本大地震，非常感谢台湾人民真心的对日本的支援。然后呢，现在日本还是在非常严重的状况中，希望大家日本跟台湾以后能够继续同心协力，跨越各种困难。今天的开球是我会用感谢的心情把这个球投出去，谢谢大家。我们看一下他们的开球。谢谢，感谢我们刚讲了一句话，我觉得很感动。开场致辞。接下来，我们于元光先生将来为我们今天球赛来开出第一颗球。球迷朋友，我们现场一起倒数3、2、1，请投出。谢谢大家。我觉得这个生命斗士啊，大家没有手脚。日本人在它里面，还不是它非常有名，欧美有一个。谢谢。啊，这个立刻无责。哦，原来我知道，之前出了一本书了哈，人生不设限。所以我觉得同学从现在开始，我们应该要感恩所有现在拥有的一切。你在人生中，包括我，包括你，我们都会遇到很好的事、美好的事，也有可能遇到这种下雪。但是相信我，只要感恩，你就会觉得一切都很 OK。好，然后今天我的演讲到这边结束。好，谢谢各位。好的，感谢我们要听我们带来今天的演讲。那待会呢那个各班长回去打扫你们现在还有10分钟的时间，好，那学弟，好，不要跳进去，好，离开。